对，有的录音吗？可以，这边录音。对，你再把这一段传给我。好，这是雅比的 X 光片了哈。我们现在就是说心脏的后缘已经跟横膈哈，我们一定要同时看到两个角，这叫 crust。你如果看到两个角，表示是吸气终了。然后吸气终了的时候呢，心脏只要跟我们的横膈有重叠，这边是重叠，对不对？那表示左心室基本上是肥大的。看到两个角，表示吸气终了。然后我们的心脏跟我们的两个 crust 有重叠，对不对？这边重叠，那表示左心室是肥大，OK 吗？所以心脏一定是有问题的。这是左心的部分然后再来就是包括我们肺脏的前叶都是白的，然后它现在等于是从检查的前一天开始会流黄色的鼻涕，然后咳嗽呢容易咳不停，再来就是咳完以后呢会呕吐，会有反胃，会有 regurgitation，然后这只是发豆，然后我们看它的脊椎脊椎这一节变形，这里，它不是正常的形状正常是不是这样？这一节形状已经变得很奇怪，它只有这里到这里，感觉得到吗？因为发豆很多malformation在 spinal， 那蛮正常的有些会有疼痛的反应有些会有神经元的反应，这算上神经元病变所以有时候主人说他会憋尿或者是说他久久可以才尿一次这大部分都属于上神经元病变。T3到L3，第三胸椎到第三腰椎都属于上神经元的病变那有没有？那不一定，要看它压迫到什么程度，对不对？这是上神经元病变有可能产生的地方看一下，1、2、3、4、5、6，大概在第6胸椎的地方。我们第三胸椎到第三腰椎这边都算是上神经元病变所以膀胱可能随时都是大的上神经元病变不一定你要观察这个地方。这是 spinal malformation 的部分。然后刚刚讲的是左心室很肥大，再就是前叶变白。我们前叶变白一般来说像狗瘟、病毒性的肺炎或是吸气，这里是吗？这里比较明显，这里变得很奇怪。对，但是这个是吗？这个还好，那个都还好，那个是有些赘生而已。刚刚说吸气终了是哪里？就是我们这两个，这一条线，对，这条线，对，这是横膈的两个角，对，它如果是怎么样？有重叠，我们这边有重叠，这边心脏跟它重叠就是左心室肥大然后现在吸气终了怎么看？其实你只要看到两个角就是吸气终了，这个角跟这个角，它有的时候会重叠成一条线，那就不是吸气终了。所以吸气终了，确定心脏跟它重叠就是左心室肥大那现在就是卡在我们前叶，从侧到前叶都是白色的嘛。其实一般来说你要考虑病毒性肺炎，像狗瘟病毒性肺炎，还有包括像我们的吸入性肺炎喂牛奶呛到的一种主人说他好像喂奶好像呛到，那你就看前叶有没有白掉然后再来呢，就是包括我们如果食道有扩张，的时候呢，它很容易 regurgitation 逆流这时候会倒吸那也很容易变成前叶变成白色。所以包括我们脑部有问题的时候呢，也可能前叶变白色，倒吸嘛。吸入性肺炎，牛奶呛到，第二个。那病毒性肺炎像狗瘟这边很容易你前叶都是白的。那当然，比如说前叶有肿瘤也会前叶也是白的嘛所以这些状况都是你要去区别的这次才1岁多发豆所以应该不倾向于肿瘤然后再就是像病毒一些可能也不考虑，对不对？然后再就是脑部有没有影响，然后再就是我们刚提到的有没有吸入性肺炎的可能，主人是说没有啦。这些你从病史你要去区别抽烟呢？抽烟呢？抽烟也是有可能也是算烟也算吸入性对吸烟或吸水。吸烟的话是在前叶还是后叶一样都是前叶，都是前叶开始的，前叶开始后叶也会有对，那到时候变成弥漫性的时候才会到后面去所以你一开始也都是前叶。有吸入性的，还有病毒性的，对还有另外一个肿瘤、神经性的4个，还有我们讲的巨食道症，
神经是怎么样的神经？就是脑部有问题啊，哎叫神经性的。哎，譬如说我们刚讲的嘛，然后前叶肺纤维化，变白，变白肺，纤维也算纤维化的一种，纤维化的一种。我神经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神经系统有问题的时候，去影响到迷走神经啊。那就还有在免疫哦，我们的巨食道症包括myasthenia gravis，叫做重症肌无力，也都会去引起我们的食道扩张，它就很容易呛到，因为食道不收缩啊，下不去就会呛到。那这些都会引起你前叶变白色，那这些是你要去区别的。然后发痘几乎如果小时候就有问题的话，很多都水脑，那脑压、灌流压你要另外计算。那你一定要做脑操啦，反正我们几乎都是全做嘛。脑操你一定要看一下，心脏有问题，心脏也会看一下，对不对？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看它腹腔的话呢，脾大了一点哦，胆囊也非常大，胃是空的，感觉到吗？胃空空，那个是胆囊，这里胆囊，然后这里整个胃都空的嘛，再来就是脾脏在这边，那有一点点腹水，一点点腹水，所以这是胆囊。胆囊，那这个是胃是空的，胃空的下面是不规则状，它的胃壁会皱着不规则状，皱着不规则状。会不会下面也是？搞不好下面也是胃啊，那个下面应该是胃吧？也有可能，因为它食物就直接沉在下面啊，所以那个应该整个都是胃。它是空腹的时候知道吗？它食欲还可以的。可能一直有吃东西啦。对。一般吸入就是会当然吸入空气的话，不是大量空气。没有，我觉得说那个上面应该是空气的，然后心脏会喘啊，然后造成胃胀气。所以他要喘。发痘怎么不喘？他的我问主人，主人就跟我说不喘。当然不喘啊。气管有没有比较狭窄？其实我那一天，昨天。他的脾脏有没有算肿大？礼拜五也类似一样。我知道你的。有一种状况就是说，事实上他有喝水，然后他胃是空的情况下，所以你同时可以看到有空气的影像，然后下面是被水占满，这样的可能性应该是最大的。如果没有吃东西，但是有喝水啊，然后再加上喘的同时，他就因为通常看到这个影像是应该会有喘的这个动作才对啦，但是主人跟我们说没有嘛，对，所以你要去区别啦。然后你说这个脾脏是有点肿，那当然这个 case 我们其他该做检查都有做，你就可以合并一起看，比较不会 misdiagnosis。所以我不主张说好像你纯粹一个症状你就来做超音波，这有时候你不见得看得到东西，而且你没有办法完全区别，卡在这个地方。当然你其他的检查排除的越多，那你超音波看的就可以区别的东西更精细一点。这是相对的。腹腔有没有发炎？所以他肾脏看不见。没有，还没有照到那边，因为现在 focus 在胸腔的意思。肠子那个气管会不会太小？气管还好。等一下再看另外一张。那这里我们第一次看第一个有没有肺高压9不13、12、11、19，第9肋在这边。那经过第9肋只有这一条嘛？这一条。那这里确定是比这里宽，所以这里确定是肺高压的部分。理论上它应该会喘才对啦。因为我们通常先看到 X 光嘛，就问主人会不会喘，他跟我们说不会喘。可是我跟他说我们胃里面有看到空气嘛，所以刚刚应该是空气混合水的影响。发痘有不喘的吗？对啊，因为他平常就很发痘有哪是不肺高压的？主人也是说不喘。他看习惯了，当然觉得他觉得没有什么差别。对啦，所以我们通常看肺高压是从这边先看，第9肋跟我们的肺动脉，它只要等于就肺高压了，正常要小于嘛，正常要小于所以再来就是你可以。形状是圆形的，这个应该发痘一出生就这样吧？形状是圆形是哪里？心脏是圆形因为这心脏确定左心室是肥大了，通常肥大腔室还够大的时候呢，你看起来就会圆圆，你心肌肥大腔室变小，那叫做向心性的。那这时候呢，你心脏可能形状就会又瘦一点点。我的意思是这样。那不管是哪一种，它左心室应该都是肥大为主，都是肥大为主。它抠完了。抠完了。
哦，好。啊，所以我们譬如说，你基本上要从肺脏去做。譬如说以这一支来看，还是有讲，只要结论那一段传给主任就好了。好，没关系，没关系，等一下。现在白蚁球大概9900，然后 HCT 是50.7，血小板390都还好哈。然后再来就是这里，生化，哦，你还有上一次的。这边生化就是乳酸1.62也还好哈，因为这么小，我不认为是跟肿瘤有关系啦。然后再来钙10.8，磷4.4，球蛋白3.9 ，BUN 0.8 ，creatinine 13，BUN 除以 creatinine 17哦。然后主要是血气哦，血气这边看到二氧化碳是52，二氧化碳52。我们刚刚说过，只要我们血气算出来是呼吸性酸血症，就达到要吸氧气的标准了，呼酸哦。那有没有你等一下算了哈。所以我们 pH 值是7.34，然后二氧化碳是52，重碳酸根是25.5。好，那我们输入一次 pH 值多少7.34，这边52对不对？二氧化碳好像50。 52啊，在隔壁这边，在25.5嘛，对不对？25.5，重碳酸根。25.5。对，完了以后你就来看狗的标准差这边，哦，所以现在二氧化碳的变化大概是-3，重碳酸根的变化是-2.4，所以二氧化碳减少的比较多，对吧？-3就是减少的比较多嘛，比-2.4啊，所以我们现在是以二氧化碳减少为主，二氧化碳是酸嘛，所以它符合呼碱。虽然二氧化碳好像很高，对不对？哎，但你算完它一样是呼碱了，对吧？除非你 PCO2 哦的变化是正的3.0，那就是酸。负的就是二氧化碳排掉才会变负的，哦，所以它还是呼碱，对不对？那呼碱哦，那基本上有没有那个呼碱有没有代谢的酸去代偿，对不对？那就要看3.0绝对值嘛，哈，3.021乘以0.55，乘以0.55啊，所以现在如果乘以0.55的话是多少？-1.5多。1.66。嗯，0.55乘以0.3021啊，0.55，1.6多，对不对1.66。1.66，好，那就是说有超过-1.66，那就算去代偿。现在是-2.4，对不对？有超过，所以它是呼碱加代酸。哦，这个 case 是呼碱加代酸，那你就来看这边呼碱加代酸的原因，这边紫色的这一块，哦，有没有 Addison-like syndrome？哦，就是你要去排除 Cushing， 败血菌性休克没有，水杨酸中毒没有，中暑没有 ，GDV 没有，肝指数你看在隔壁这边也不高，哦，然后再来有没有肿瘤？我们认为这么小应该不太可能，哦，因为乳酸才1.62，哦，你就一个一个排除。再来心输出有没有太低？心超看就知道了。好，所以我们等一下看心超哦。然后再来就是有没有胸腔应该是肺水肿 ，pulmonary edema 嘛，你等一下看你知道对不对？然后再来就是 PAVO， 哦，过度运动 ，Babesia 有没有做过 CPR 急救？这些都会引起呼碱加代酸，所以哪一些还没有排除？低心输出还没有排除，哦，这个等一下要去排除，对不对？肝的问题你也可以肝，然后还有第一个 Addison-like syndrome， 基本上还是Cushing，还是Cushing哦，哦，只是继发于Cushing的 Addison， 叫 Addison-like syndrome 哦，所以 cortisol 你要验，心超你要做，对不对？那肝脏一定是腹超嘛，腹超你要做哦。那我们Cushing几乎都卡在肾上腺是不是大的，你要去排除，都是 PDH 嘛，都是 PDH 哦，所以大概目前需要排除的是这样 ，OK 吗？所以我常会觉得，你看喘这件事情哦，你第一件事情要做的是血液气体，因为血液气体大概10秒就可以告诉你，你的方向大概会在Cushing，对不对？肝脏，还有心脏跟肺水肿这3件事情，所以你喘，然后告诉你这3个方向，
你要做的是心超、腹超，然后肺水肿一定是胸腔超音波嘛，还有你要测 cortisol。所以你目前从血气做完，告诉你这3个方向。那你要做的检查就是心超、腹超、胸腔超音波跟测 cortisol 这件事情。那我们说过 cortisol 基本上一定是 ADH 啦，一定是脑的问题哦。以发都来说，几乎都是水脑哦，所以脑超一并都会叫他做，这样 OK 吗？所以你如果照 SOP 走，第一个是做血气啦，然后血气就告诉你了，你有3个方向。那接下来你就是超音波，几乎全身要做一遍了。然后 cortisol 要验 ，ACTH 当然可以的话也要验，对不对？你就会有个方向，这样哦。目前这个 case 是这样的哦。那最后一张纸是什么？离子。像钠钾比是多少？158除以3.8。血红素高，氧分压高。8除158以3.8。除以3.8。41。40。41。我们只要超过40。钠钾比超过40，对不对？你就要测 cortisol。所以要看它有没有库群啊。我们刚刚从血气也是这样，对不对？你从钠钾比也是一样。所以喘第一件事情当然就是血气先做，氧气吸，血气先做，你就会有个方向。然后再来就是心脏的部分呢，包括有没有心律不整，心跳太快太慢都会喘哦。我们等一下还有一个 case 可以给你们看，所以最好心电图这时候接着。氧气已经吸了，血气已经分析了，再来就是超音波，因为超音波可以马上得到答案。再来就是你 cortisol 如果可以马上做，马上有答案，你也可以马上做，你大概初步的结果就会出来，大概是这样。那其他就等结果出来，它继续吸氧气，心电图继续接着。那软针你要接哦，因为到时候有什么状况你才可以处理啊。所以大概是这样子啦。如果以喘来说，大概是这样。应该是氯偏低有什么意义吗？你说什么？氯偏低。氯偏低没有太大意义。你氯在这边看一下，你看隔壁这边，我们血气所有的报告都在这边。你看到氯，氯这边偏低的比如说狗小于107，它没有偏低啊，112。猫小于117才算是低，这里氯。然后你看包括糖尿病。慢性呼吸性的减血症，因为它呼碱加带酸嘛，跟这没有关系，它也没糖尿病然后再有没有可能是肾衰竭？没有。有没有可能库群？有。再就是药物的影响，包括溴化钾，溴化钾你氯就偏低，利尿氯也偏低。那这些你有没有使用这些药物？呕吐也有可能。胃肠但是比较常见就是包括，所以这个病例来说，我们可能要排除的是库群，如果它够低的话，对不对？还是库群啊？氯偏低，库群这样我们大部分都会用钠钾比小于40。刚讲的呼碱加带酸也一定要测 cortisol， 那有可能是 Addison 那个星座然后这边氯偏低也是库群了，几乎了因为库群几率是最大的所以这是它的血液分析嘛，所以终归你要测 cortisol、ACTH， 因为血气你做完了。再就是心超、腹超、胸超、脑超，我们刚刚有提到的，对吧？再来才是看我们的超音波的部分，超音波看有没有心输出偏低，有没有肺水肿。我们刚说过肾上腺有没有偏大，这样大概看这样而已。因为这 case 我还没有把它弄成 PDF 档，目前我只有动态档。你开始看了看心内压，我们说看6件事情嘛，心内压 ，LVCI 这是心输出 ，HR 就是心跳 ，FS 就是收缩 ，RVCI 就是右心的心输出，对不对？然后再来就是 MRF 就是二尖瓣逆流的分率，再来就是肺高压 PAPS， 对不对？只看这几件事情而已那你就可以进行做分类。先看1除以1，心跳96，对不对？心跳96。因为这画面我还没有完全截取完。
二尖瓣打开的 diameter， 我们等一下要算 MRF， 好，二尖瓣逆流的分率哦。这是 VP 也是看心内压的高低，正常抓45，好，正常抓45，如果小于45也是心内压高，所以你看一次，这是 Color M， 然后 Color M 你们在做的时候呢，一定要抓长度斜边是4公分，规定要4公分的情况下去比较它花了多少时间。哦，一样走4公分，它花的时间越多，所以它的速度一定是越快还是越慢？花的时间越多嘛？越慢。对。刚刚都是大于45，所以是正常。对，所以它心内压正常。依属于 Brown 是3.01哦，你要算6次，平均完以后，对不对？它大概10点多，哦，也没有超过12。对，这些心内压有几种方式，依属于 Brown。我们刚刚讲的 VPC 是一个，然后再来要看肺高压的高低，再来看左心房应该是收缩中了的体积除以体表面积有没有大于22。哦，再来就是看左心房的 strength， 叫左心房的形变。哦，那这5个都可以来告诉我们有没有心内压偏高，需不需要给利尿剂。你做5个要符合4个，你做3个要符合2个。你如果只做1个是不准的，你要严格一点，要求是这样子。像这种测量都是你要反复多看几次，然后实际去测量。当然我说过，你如果一直在机器上面测量也可以了。比如说你在机器测量100次，当然是 OK 的，但是比较伤你的脊椎。这样你懂我意思吗？你看我即使用楼下那台机器做，对不对？我也不用那台测量，我全部都在工作站这段测量。对啊。这个已经是刚刚那台做的画面了，但是只是它的画面我当下没有办法把每个功能都抓出来，所以没有办法调得很好，对。但是做传统血液动力学已经够了，对。像做这个出口，我会就是会把这个稍微就是主动脉会让它变成稍微可以看得到圆，是啊，才可以看得到它的瓣膜在哪里。因为实际上我们这个瓣膜的基部，不是看瓣膜的尖端啊。所以宾士那个是尖端。对。比如说 LVCI 1.22，我们正常2.6到4.2嘛，所以它的心输出是低的，水喝少一点也会低啊，Edison 也会低所以跟他喝水有关系，是不是吐拉也有关系还有血压越高，心输出越低，收缩越不好，心输出越低，非协同心输出越低，心律不整心输出越低，血栓心输出越低，这些你通通要列入考虑。反正它是有1.22嘛，就是低。那心内压我们刚刚说过10点多而已正常。所以如果以左心的话呢，大概是3级。那看瓣膜开口面积，现在还有1.58，除非小于0.65，才是主动脉瓣狭窄然后现在的速度大概有1.3公尺秒，我们主动脉允许到1.7公尺，肺动脉允许到1.5公尺，要把它记起来。那当然就是这些都会受到我刚刚讲的那些心输出偏低的因素的影响，会去影响到这边的值。所以你要综合一起看，这边是肺静脉肺静脉，我们采样点在这边，这是3腔室嘛，采样点在肺静脉的地方肺静脉一样看舒张功能，我们收缩要比舒张大，我们收缩是不是小小的？看这边，舒张是不是大大的？这样舒张功能不良。怎么样？颠倒。我们正常收缩要比较高，舒张要比较低。现在收缩比较低，舒张比较高，它表示舒张不好。
静脉的切面要怎么？你从3腔、从4腔都可以有，你彩色只要看够丰富就好了。就是你一定要看它红色的血流够丰富就可以了。所以它会进到那个左心房。左心房。对，没有错。但那角度好像都是平的，那你要跟那个刻舌。因为我们基本上还是在左心房里面，只是接近肺静脉而已，还是在左心房哦，比较接近肺静脉而已。好，我们刚刚3腔、4腔、2腔，你各要算一次1 prom， 对不对？去算平均嘛，要算6次哦，要算6次。我们刚说过，你算心内压的方式呢有5种，依属于1 prom 只是其中的一种，但是1 prom 你就要算6次，这样。刚算那个 LVCI， 它一个画面可能有3次心跳。这里担心还是有心丝虫，在右心房的右肺动脉这边。哪里？这里右肺动脉，这里。看不到。我给都起啊。哎，没关系。刚提到就是说 LVCI，它一个画面会有3个这个，那我可不可以3个都算？可以啊。那它会自己去平均。会。因为我同一个画面都可以。我有一次算了之后，这个是不够的，这个是 OK 的。我们算最大的。你如果要算一次，就算最大的。你要最大是它这个最深、最宽、最深。那我就3次算了。右边送出去血量是1.56，左边送出去血量是1.22哦。都低。都低。标准都一样嘛，2.6。2.6到4.2。那我们说过，肺动脉允许到1.5公尺秒哦，现在1.18公尺，有没有？1.18公尺。太高会怎么样？太低是？不是太高的话，就是肺动脉瓣可能狭窄。对。它的流速高就表示狭窄。超过1.5公尺以上，肺动脉，主动脉超过1.7公尺，肺动脉超过1.5公尺秒，这样。这是算6心哦。是不是可以？是不是可以拿来用？应该是可以啊。是不是把它跳出来了嘛？再一次。你干嘛？真有录没关系。上次不会。这个是什么？猴子。不是，那个獴。非洲那个什么獴？捕蟒。可以叫我去捐血。可是那个可以拔起来。那个。等一下，他是完了吗？完了。对，完了。我看到。捐血会不会很紧急？要不要先去？都是那种孕妇血崩叫我去。对啊。那一次他是。去哪里捐？特殊血型。在松竹路跟那个重组的。孕妇血崩就会让你去哦。不是他的血怎么好奇怪？我是 AB 型的 H 阴性。哦，所以很新哦，罕见的。我快捐血100次了。哦。有一次叫我去新竹了，一次叫我去高雄。他去高雄那次说送1包米给我，我说我没有办法扛到台中。对。麻烦帮我快递。哇，这样子，哇，这样子。我们做后腿啊。值钱。是拍米啊，不是值钱。做公益啊。哦，对，做公益。但是我平常不捐呐，因为有需要的时候，你捐人家才能用啊。对啊。特殊的。对，这是特殊血型啊。应该是拍米啊。然后我们应该还有一个。它会不会有顺位？比方说你是第5顺位。没有呢，他们弄一次都可能要1万 cc 那种，你知道吗？K 笑真的是。那最多你可以捐500。我只能捐500。对啊。他只能尽量凑。好，依属于磅11.17啊哈
，LVCI 1.2，RVCI 1.56，然后肺高压多少？ 1.17还是有可能啊，会不会就是一定是12才是心脏问题？对，11.17啊，对啊， 11.17至少他心内压不高啊。我们刚算的左心房那些都不高，肺高压也不高，对，也不是心脏的问题。至少水不是从心脏来的哦。所以我们心输出确定是低的嘛。我们刚做血液气体，是不是做出来是呼碱加带酸，要排除低心输出嘛？然后它肺水肿确定是有，哦，应该是胸腔积液啊，胸腔积液确定是有，肺水肿没有很明显哦，胸腔积液确定是有哦。所以胸腔积液的水至少不是从心脏来的，不是从心脏来的。然后双侧的肾上腺也确定是大的，哦，双侧肾上腺确定是大。然后脑部呢，因为这个画面我没有截取过来，脑部呢一样是水脑。那至少目前他的脑压、灌流压都还可以接受，因为他血压稍微高一点点，血压是155嘛，收缩压155哦。所以这 case 呢，基本上跟库逊有关。那我们一定要等壳里中的数据回来，你才能处理荷尔蒙那一块。然后再就是他的心脏的收缩功能，哦，36是稍微偏低啊。我们正常最好要在40上下哦，这是才1岁多的发豆。哦，36稍微偏低，但是还不至于低于35啊。哦，所以基本上我们给血栓药去改善，我们看到心丝虫去改善心丝虫，哦 ，Dosi 也可以加，然后 Percentin 加 Silimarin 加，然后 Viagra 加低剂量 ，Viagra 我没有加很重 ，Aminofilin 加，然后因为黄色流鼻涕嘛，所以我们开始 Clemons 开始加，应该就这样而已啊。GABA 我也加，哦，怕他太激动，容易咳跟喘。哎，他咳嗽啊，他容易咳不停啊，他一咳就会咳不停啊，他咳久了以后就逆流。没有，我以为他心跳低，因为他心跳也是低的，没有错。心跳低，是，他心跳最低大概80几下而已。所以主因是不要让他咳嗽，对，还是因为心跳低？不是，都可以啊。我们心跳高一点的话，心输出就高了嘛。那为什么没有给GABA？ GABA 有给啊，GABA 给，我们缓和他的情绪，不要那么激动。哦，因为他很激动。哦，当初想说是不是不能躺下来这样，哦，所以 GABA 我有给，Viagra 开 ，Aminofilin、Acetylcysteine，抗生素我也给 ，Percentin 给 ，Dosi 给 ，Silimarin 给，大概是这样。那你刚说什么？忘了，等一下。好。刚刚说。